那上帝造人的时候，把人造成有感情、有信义、有理智。那我们昨天提到了，用你的感情、好的爱去支配你的信义，否则的话，你就动不动发泄信义，你跟野兽都没有分别了。我告诉你，野兽啊，有很多伦理很高的，鸳鸯不犯夫妻的，野兽里面、禽鸟里面，这个上帝造的动物中间，有一些伦理很高超的。乌鸦有反扑之恩，不像燕子，劳燕分飞就不顾父母。所以这些不同的动物有一些特别的优点，提醒我们的时候，我们感谢上帝，借助动物的一些美德来提醒我们的缺德。你没有看见一只蚂蚁不做工的？有没有每一只蚂蚁都在做工？其中一个在那边暗暗的、静静的看东看西。你没有看见一只蚂蚁不积功的？每一个它都积功啊！它逆道而行，见起见过，它就积几千次。它一定有礼貌，不必上什么成功大学就成功了。他总是有那个规律的支配他，每一只蜜蜂都顺从的。那么这些的美德都是神放在动物中间来提醒我们的。所以如果你问我，唐牧师，你有多少老师？有一个就是动物，有许多的生物都是我的教授，都是我的老师。那我们从内心的深处就悟到这些奇妙大自然规律的时候，我们就发现我们常常是比这些更低的生物，更没有伦理、没有人性的人。所以求主怜悯我们。那如果上帝不答应我们的祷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如果上帝答应我们的祷告，我们倒要问为什么要答应我们的祷告。如果我们的意念、我们的爱有一天得成的话，这是神的恩典吗？或者神的许可呢？我们不必太快下定论，这样你平心静气，因为神，因为神启示的真理，因为大自然的定律，你重新调节你自己的时候，你就会更平稳地来过你的生活。